不是，这都有南北差异吗？下雪后，小姐姐打速溜滑，结果不小心摔跤了。网友，这一看就是南方人，树精笑不对。在北方的南方人好明显啊，一看就是南方。北方的摔倒，先看看有没有人，然后嘿嘿笑。不是啊，你们东北还有专属受精笑吗？这是我们东北人的受精笑。江湖一笑浪滔滔。我操！所以北方人你们都是这样吗？抖音。